我这一罐的话是 R22的制冷剂，这个的话是空罐装5000克的，这个是22.7千克的。我们平时的话出去干活给别人加血种，这个22.7千克的拿出去的话呢也非常的不方便，非常笨重。那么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把这个大罐倒到小罐里面。今天的话我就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这一罐血种的话是广州的一个朋友送的。他是送的不要钱，我说给他200块钱，他说不要。这一罐买的话应该是要500块钱左右，他说不要，但是说了一点，他说明年的话他家里有3台空调需要加血种，让我拿这个血种的话去给他加一下就 OK 了。那既然这样说了，我说 OK 啊，好啊。说个实在话，我也没怎么占他的便宜，3台空调的血种的话起码要500块钱600块钱，这一罐血种我去买的话也就是500块钱左右，还倒贴，对不对老铁们？现在开始分装。这个桶里装的这个水的话呢是自来水，水的话大概在这个位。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事先做好的冰块我现在把它敲打进去。哎呀，好冰啊！这罐是4.65那个水桶里面的冰的话也化的差不多了，现在的话8.0度水温已经很低了。首先的话，我们把这个空罐放在水桶里面。现在的话没有血种，这个罐子它是浮起来的。加好以后的话，它就沉下去的。先把软管和这个瓶子接好，接好以后接压力表软管的另外一端接这里，然后开阀门。开完以后，把这罐子翻过来，罐子翻过来，翻完以后，把这个软管的这一端的空气排掉，从这里排一点，空气已经排完，排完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开这个阀门就开始加了，阀门已经开到最大，老铁们有没有听到滋滋的响声？我现在利用的是原理，就是说这边的话是常温，这边是低温，这样的话，它这边的高压的话，打到这边以后，这边的话不停的降温，就温度低了以后，它的压力自然的降低，所以说就产生一个压差，大罐的血种就加到小罐里了，小罐这边了。我们加的时候时不时的观察它的重量，拿电子秤称一下，你再称一下看看，千万不能加多了，会爆炸的。现在的话12.67斤还不够，好，关阀，现在16斤多了，不敢加，再加就爆炸了。16.5斤。16.5斤最开始的空罐是4.65斤，现在罐子加血种16.5斤，等于是多了12斤，就是6000克。那么我们去外面买的话，也这一罐它最多给你加3.5千克，那么我这是打的6000克。我们加完以后的话，我们就关阀两边的阀都关掉。关完以后拆压力表软管这边也拆掉。各位老铁们，这个血种分装的话就操作完成。大家喜欢的话，关注加点赞，评论区留言。